花1万家请的育儿嫂到底值不值？站开，对了，上啊，乖，刷，洗面奶，对了，洗手手，对了。宝贝厉不厉害？哎，光盘行动是不是？华姐，哎，欣欣，你下来了呀？对呀。你什么时候换的这台冰箱啊？哦，你昨天休假的时候我叫人换的。你之前不是说那个冰箱老是一股怪味嘛？平常放衣的冷饮啊、食材那些都不放心，我就马上换了呀。是啊，以前那台冰箱打开都是臭臭的，怎么清理都有一股子怪味道。你这是换的一台什么冰箱啊？挺好看的啊。好看吧，华姐？这个是荣声515方糖冰箱，它能主动除菌，能释放每立方厘米3000万负离子，能主动出击去杀菌去味。而且它是双系统4循环，食物之间完全不串味。冷藏里放的辅食、水果，冷冻里的雪糕、肉都干干净净的。这双管齐下的净化效果据说对浮游菌和特别讨厌的李斯特菌去除率都超高。华姐说真的，就冲这个除菌效果我才敢把孩子的酸奶、零食放心往里塞，心里踏实多了。感觉这冰箱在卫生方面就跟华姐你一样眼里有活，里里外外都能给你打理得明明白白的。难怪我打开冰箱的时候都没有闻到任何异味，用起来也很安心。看来我也给家里换一台才行。好呀，欣欣，那个早餐我给你做好了，我拿给你吃。好，这个早餐也太丰盛了吧，华姐。你吃过了没有？要补充营养，我吃过了，你慢慢吃。哦，好。